大家好，在上一节中，我们已经从角色的动画蓝图中获得了姿势的这个 transform 信息，并且把它复制给了我们的组件的动画蓝图。但是我们还没有把这个信息应用到组件的动画中去。这节我们来看一下需要怎么应用。我们打开虚幻引擎，随意打开一个组件的动画蓝图。我们这个类设置中已经把它设置成了 follow anim instance， 也就是说，角色的运动姿势信息，我们这个动画蓝图中已经有了，只是需要把它应用到这个骨架上去。那么，依据虚幻引擎的设计逻辑呢，我们需要在这个 anim graph 下面使用节点的形式，把运动信息混合到我们的这个骨架上去。所以我们就需要在这个地方去创建一个自定义的节点，然后在这个节点中把我们的姿势信息应用到骨架上，然后把这个节点连到后续的操作中去。这样我们既有了角色的一个整体的运动，也可以让这个骨架有自定义的一些其他运动信息。我们需要创建一个节点的 C++ 类，在这边工具新建 C++ 类中，我们只能创建基于 UObject 的派生，而这个节点它是一个 struct， 也就是说它是 F 开头的原生 C++ 的一个形式，在这里我们没有办法去直接继承它，所以我们要在 C++ 中直接来写。好，我们打开 C++， 首先我们要找到插件，我们的 MyAnimation 插件 Source 目录下这个 MyAnimation.build.cs， 在这个地方我们要添加一个模块依赖，叫做 Runtime Anim Graph。看一下 Anim Graph Runtime 这个，因为我们需要的那个结构体就在这个模块当中。我们先要编译一下，编译好之后呢，我们在 Public 这个文件夹中去新建，添加一个文件，我们自己来写。我们的名字可以叫做 AN 开头，它代表的是 Anim Node 杠，然后我们要模仿一个 Leader Pose 的一个节点，我们叫做 Use Leader Pose。头文件，所以叫点 H。好，我们把头文件拉到这边。接下来我们来创建一个 CPP 文件，一样的，在这个地方右键添加文件，名字还是一样，点 CPP， 把它拉到这边。我们来讲一下自己自定义的这个文件如何变成虚幻引擎可以认可的一个文件的形式。首先来引入一些头文件，第一个就是这个 call minimal， 然后需要 include 我们用到的一些鸡类的信息，这边是 animation文件夹下面的 anim node base， 这个因为我们要创建一个新的 anim node 嘛，我们需要这个 anim node base 这个鸡类。好，接下来我们还需要 include
我们这个文件名点 generated， 它是一个通用的一个写法，代表着让虚幻引擎帮我们去生成一些宏。我们把这个名字 an useLeaderPose 不是点 h 点 generated GENERATED 点 h。 好，接下来我们要继承的它是一个 useJect 的形式。useJect 我们这边也是固定写法，需要的是一个 blueprint internal use only。 Ject， 然后这边我们要写一个那个导出的一个 API， 就是全部大写 my animation， 这边已经有了 my animation API， 然后 fan 这边要 useLeaderPose， 因为我们这个文件它继承的是 Subject， 它不是一个 uObject， 所以它属于一个原生 C++， 我们要在前面加大写的 fan useLeaderPose。 好，然后它继承了我们的 AnimNodeBase public AnimNodeBase 这个。好，这个地方已经有提示了，我们需要 generated body， 这个就是和这个头文件配套使用的。在头文件拥有 generated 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加这个宏，然后虚幻引擎会帮我们自动处理一些宏的信息，这样这整个的一个文件就可以被认可成是一个虚幻引擎中的一个类，是一个 useJect 了。接下来我们来写一些就这个鸡肋它必须要实现的一些东西。首先叫做 fPose link， 名字也必须叫做 inputPose， 没有 s， 这个是我们节点的一个输入，因为我们每个节点它都有一个输入和一个输出。然后我们需要重写几个函数 virtual void initialize， 还有一个 update， 然后有一个 evaluate。 好，这三个也是固定写法，我们待会儿再来说。我们先来把它 CPP 生成一下，复制到剪贴板，然后粘贴到这边。这边我们先 include 我们的自己的这个文件，这样。那么我们应该可以直接在这边生成。好，这三个呢，就是我们动画蓝图节点中的核心的三个函数。第一个函数呢是 initialize， 就是在我们这个节点被初始化的时候会先调用这个。然后第二个 update 呢是节点在运行的时候进行的一些计算，每一帧进行的计算。然后第三个 evaluate 呢是计算结束之后进行的一个操作。
一般情况下，我们在这边去设置我们最终输出的一个姿势，就是 pose。它这边有个 output 是 fpose context 的一个形式，也就是说它里面包含了我们角色当前的这个 pose 信息。然后这边我们还有一个固定的写法，因为每一个节点它是属于链中的一环，当我们运行一个节点的时候，我们需要先计算它的上一个节点，然后以此类推，直到上面已经没有节点了。所以我们需要先把这个 input pose 给处理了，在这个地方 input pose 点 initialize， 这样每一个都是一样。好，这样我们就实现了一个空的动画蓝图的节点。好，我们来添加一些成员。首先 new property， 我们这个动画节点它需要知道自己所在的动画蓝图实例，对吧？我们这个在 follower anim instance 中使用，所以我们存储一个对象 t wake object ptr class my u my follower anim instance， 我们叫它 anim instance ptr。好，同样的，我们这里用到这个 wake object ptr， 我们就直接把这个的定义在这边写一下啊。我们 include u没有 u my follower anim instance 点头文件。好，这样之后就不会漏掉了。然后这边我们还需要一个 map， 我们先把它写出来，然后再来解释。int32， 它的 value 是fcompact pose bone index map 没问题。解释一下，我们这个类它的作用是把角色的姿势信息应用到部件上，但是角色的骨骼和部件的骨骼是不完全相同的，我们仅需要把其中相同的部分姿势信息给应用过来。那么我们就需要一个映射，从角色的骨骼到部件中的同名的骨骼，所以我们需要一个 map。然后这个 map 中呢，由于骨骼是以一个数组的形式存在的，我们只需要知道这个每一条骨骼它的编号，也就是它的 index。在角色骨骼中，我们使用的是 int32 来做的一个编号，部件的骨骼也是一样。所以这里我们是不是就需要一个从 int32 到 int32 的一个 tmap？ 但是这里有一点特殊性，我们现在是在一个动画节点中，在这边我们使用的是 fpose context 来直接调整骨骼的一个姿势信息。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不会使用角色的全量骨骼。为了节约性能，我们哪些骨骼需要被计算，才会用到它。所以相对于全量的骨骼索引，我们有一个新的骨骼索引，叫做紧凑骨骼索引，它里面只包含了当前需要用到的骨骼的一个索引。那我们全量骨骼索引呢，使用的是 int32， 紧凑的骨骼索引使用的就是这样一个 fcompact pose bone index，
本质上它来说，它也是一个 int32，但是做成了一个 stack 的结构体的形式，它还包含一些其他的方便的运算方式。我们直接可以把它当做一个 int32来看待就可以了。那么现在我们要先在 initialize， 也就是初始化的时候，把这个映射给它完成，然后在每一帧中，我们直接根据这个映射关系来赋值 transform 的一个信息。好，来这边开始写。首先，我们把这个 map 给清空一下。reset。然后我们要获得一下这边的 anim instance ptr。这边由于我们这3个函数它是一个 anythread， 也就是说我们不能够确定它到底在游戏线程还是在工作线程中执行。一般情况下，我们都会需要考虑到线程安全的问题。当然，这个 initialize anythread 中，虚幻引擎默认把它放在了这个游戏线程中。我们其实可以安全的获取一些 UObject 的资源。这里保险起见，我们换一种方式去获得我们的这个 anim instance。我们使用一个代理 anim instance proxy 这么一个类，指针 proxy 等于我们从这个 content 中去获取。点 anim instance proxy， 然后我们再来赋值。这样我们就需要 cast 的转化一下。它的类型是 you my follow anim instance， 然后这边 proxy 去获得 get anim instance object。这里可以看到我们 IDE 自动给我们添加了这一行，这是这个代理它的一个包括文件。好，接下来我们判断它是否是有效的。这个我们还需要额外判断一下它的 and， 就它的负极也是有效的。如果我们这个动画节点它并没有一个有效的负极，也就是我们的那个角色蓝图的话，我们是不需要为它复制这些信息的。我们在这个里面有一个 master， 这里应该有一个 master anim instance， 我们看一下 master anim instance 哦，它是一个 protected 的，所以我们这里没有办法直接拿到它。那我们来加一个有源 friend， jet， 这个拿过来。这样
我们再在这边去拿到 master anime instance， 去判断它有效。好，接下来可以继续了。好，这边我们要设置这个骨骼索引的一个映射，所以我们先要得到两者的骨骼索引。那么我们在这里先获取一下，我们先写出来给大家看一下方式 const auto， 我们通过这个引用的方式来获取。首先叫做 myContainer 吧，等于 anime instance ptr， 这是自己的 get required bones， 再写一个 master 的等于这个get required bones， 这边自动 include 了一个头文件。这个 container 它是一个容器，我们可以从 anime instance 中去获取它，然后它里面包含了我们的骨骼信息。现在我们还需要再把骨骼信息也给提取出来。我们继续 const auto 叫 my skeletal 等于myContainer 点 get referenced skeleton。好，我们下一个，我们这里T skeleton const auto master skeleton 等于 master close。 好，这两个就是我们获得的骨骼的一个信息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auto 推导出来的类型，它是一个 reference skeleton。有了骨骼的信息，接下来我们要根据骨骼的命名来获得两者的之间的映射。如果它们的命名相同的话，我们认为是需要的；如果不相同，我们就忽略掉了。所以这里我们来便利其中一个骨骼容器，寻找是否拥有相同命名的另一个骨骼容器中的骨骼。如果有，我们就把它缓存到我们的映射中。首先要来确认这两个 container 它都是有效的。我们 if myContainer 如果无效，我们就返回。或者好，这样就确保了两个 container 都是有效的。我们来便利 for const int 32
skeleton 叫做 skeleton index 吧，然后在 my container 点 get bone indexes array， 这个没有问题。我们依据命名来分辨，所以这边先获得一下命名 const fname bone name 等于 my skeleton， 我们要去获得 name 点 get bone name。 好，依据这个索引获取这个骨骼的命名没有问题。接下来我们去便利另一个容器 const int 32 bone index master container 点 get bone 这里同样去获得一下骨骼的命名，然后判断骨骼命名是否相同，我们就写到同一个 if 中去了。fname bone name 等于 master skeleton 点 get bone name， 这个没有问题。然后我们在这里判断相同。这边我们就要写 bone name 等于 bone name 了，所以我们把这个名字给稍微改一下，我们把它改成 master bone name。等于。好，如果两个命名是相同的话，我们就把它们的 index 之间的映射给缓存下来。那么由于我们这里现在得到的 index 是 int 32的形式，这边我们需要给它转换一下，变成这个 f compact pose bone index 的形式。compact pose bone index 叫做my compact index 等于 my container 点 get compact pose index from skeleton index 这个函数，然后把我们的索引拉进去。好，这边我们就可以缓存了。先判断一下，我们需要它不等于-1，因为-1表示没有找到这个骨骼。并且另一个也不等于-1。好，现在我们终于可以把它放进来了。点 add。好，这样这个映射关系就完成了。当然，我们这边一旦找到了一个之后，我们就不继续找下去了。我们默认只有一个命名是相同的，因为骨骼不能重名。我们直接 break 进入下一个循环，这样。接下来就是在下面这个地方来进行应用。我们应用姿势是在这个 evaluate any thread 中。如果我们在此之前需要有一些计算步骤的话，我们在这个 update 中去计算。
一样的，我们确保安全，先进行一些判断。如果这个 map 它是空的话，不这样 ，map 点 is empty 吧 ，is empty， 或者我们的 anim instance 它是无效的，就是叹号 anim instance ptr 点 is valid。我们还需要一个，或者我们的 master 的 anim instance ptr 是无效的。anim instance ptr master anim instance ptr instance 点 is valid。好，现在我们要拿到我们之前传递过来的一个 transform， 上一期中传递的，引用的形式吧 ，trans 等于它在我们的 anim instance 中，这个 leader trans 然后我们同样的判断一下这个 trans 它是不是有效的。if trans 怎么判断呢？就是它是否是空的。is empty return。 好，如果这些都是有效的话，我们就来寻便利 for const out pair const 有问题。这个 pair 指的是键值对，因为我们现在便利的是这一个 map 嘛 ，bone index map。使用这种形式便利呢，我们需要写 output， 首先是这边的一个数据点 pose， 这是它里面存储的姿势信息。我们需要 pair 点 value 等于赋值我们这边的一个信息 pair 点 key。好，这里这个 pair 点 key 就是我们骨骼这个 int32 骨骼中的一个索引。我们把骨骼中的这一个 transform 的信息直接赋值给这个姿势中的同名的一个骨骼。好，这样就完成了。编译一下看。我们打开项目看一下。这里如果打开项目之后，大家发现有些东西没有生效的话，还记得我们怎么清理项目吗？因为我们改的比较多，有可能工程使用了缓存就不会生效。好，接下来我们是不是找到我们的部件的动画蓝图？然后我们在这边把我们的自定义的节点加上，然后连到这边就好了。但是实际上事情并没有这么简单。我们在 C++ 中写的那个动画节点，它是一个逻辑节点，我们还没有把编辑器专用的这样一个就是外观节点给创建出来，所以我们下一节会把这个编辑器专用的节点给创建出来，然后用它来引用我们这一节写的逻辑的节点，然后才能给它连到这个上面。好，这一期先到这里。